各位伙伴大家好，我是分析师王岩松。今天周期股硬气了，周期人也站起来了，周期松半山腰松又到半山腰了，对吧？其实呢，这个周期板块当然要细分来看，有些已经到了我们之前说的半山腰上来了。很多人呢都在说，你说半山腰，其实说半山腰这个话呢，是在八月初的时候跟大家说过。如果你去看8月19号的视频，应该是更加明了的，当时喊的是更加响亮，也就是这一期的视频。所以啊，其实当时喊了以后呢，其实是整个周期股大涨了一波。当然很多朋友啊，因为当时没有关注到后面的，在高点的时候买了，后面跌幅是真的比较大的。但是我们在11月12月的时候进行了周期看好程度的上调，如果在这个过程中啊，其实你进行了加仓的，如果随着后面的反弹有可能没有反弹到之前的高点，甚至只有到一半的位置，你都有可能已经回本了。但这里面呢，其实我还想说一点呢，有些你看煤炭板块我也是看好的，但是我真正看好的时间点呢，是在12月14号这一期的视频的。当然我看到啊，有些评论说煤炭也亏惨了，哎，就是你看好煤炭怎么怎么样的，其实有的时候挺无奈的。我看好12月14号，我看了一下，到现在煤炭整个板块哪怕是 ETF 来说的话，应该都是有略微小赚的呀，跟当下的这个盘面是有不一样的呀。但有些说亏惨的，我也不知道这个是怎么样的一回事儿。然后呢，我还是要感谢很多朋友的一个支持，你都在说松哥你保持了自己的一个观点哈，没有就是像墙头草一样一会儿看多一会儿看空，都是在坚持自己的观点，所以支持到你，我也感谢各位朋友的一个支持。同时呢，我还是要想说明，因为有些朋友说啊，松哥我相信你，对吧？但是有的时候说这个话的时候挺让人觉得，我也觉得挺有压力的。为什么？如果你都不了解我，你相信的话，这一个非常的草率。其实你要多看视频，对这个人比较了解，才能够去相信。而且在股市这个里面有一点呢，即便是相信，它也不一定完全对呀。股市里面没有股神，包括你，比如说像周期股这一个事情的话，我们在很早之前都说的，我做很多的这种视频，包括做行业的一个判断的话，更多的是依照我过去一直连贯过来的。比如周期这件事情的话，你可以更早看到5月19号，就是2021年，你再更早的话可能看到2021年的2月18号。其实我们这样一直连贯过来，周期股从来就没有看空过。当然这里面煤炭板块有所变化，对吧？这个最近一次是在12月14号，这个呢是先在前面跟大家说一下。接着呢，我们说三个方面。第一，我们先说一下行情。大家已经感受到今天的这个上证指数今天也是很惊险的，最后是微回来了。但是呢，这样的一个走势以及创业板今天又是大跌的。其实创业板的这个大跌啊，大家可以不用太多去理会。创业板呢，以前可能代表的这种中小啊市值的股票，但是如今的创业板就是几十大市值的股票影响的，典型的就是锂电的、医药了这些，对吧？锂电的大家都知道，这个其实上游的资源的这些锂电的股票啊，都已经跌下来了，锂资源。但是像大市值的有一些，尤其是宁旺为代表，一直没有跌下来，反倒是跌下来了以后，大家这种心里面，哎，你看都掉下来了，那你说后面再跌什么了？反倒让风险得到释放了。但医药这件事情呢，又是老美在搞事儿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我觉得创业板这件事情不用过于去理会它，更多的这些股票有些是基金抱团的股票，跌的是比较多。那与此同时，我们可以看到上证在涨，创业板再跌，这是什么信号呢？其实说明资金在进攻了，只是说资金进攻的方向在于什么呢？低位加业绩好。比如说你想一想银行板块表现得怎么样，今年其实表现得不错的，是不是低位加业绩好啊？是的。那钢铁、煤炭、有色是这样的吗？也是这种逻辑。脑的基建呢，其实也是这种逻辑，都是低位加业绩好。所以未来一段时间呢，不能说是选对板块就是牛市，选错板块就是熊市。我觉得这个话呢有一点要变形一下，因为今年的整体哪怕做波段的行情没有去年那么好了，当然跌到如今为止选错板块也没有那么的糟糕。所以我觉得就是选对板块会有波段行情，选错板块那就是要死不活的行情了。这个是整个指数的情况。第二方面呢，依然说一下周期股。前面呢我骂过有些资金，对吧？你看看周期有些几倍的市盈率，未来业绩也比较稳定，居然不去关注，去拥抱什么高位的大市值的，对吧？把那个市盈率弄得老高了。所以我觉得真的是这些资金真的是该骂呀，
当然了，这两天整个周期还算是硬气了一下，给力了一下。其实有些基金呢，我觉得为什么该卖啊，它其实这个思路是有问题的。它的思路啊，有些思路大家知道，基金呢有个排名的压力，那如果去抱团呢，你想对吧，亏了大家都亏，跌了这个涨了大家都涨，反正排名是不会跑输的，这种感觉其实真的是不对的。现在大家也能看到，当整体上这些抱团的股票估值已经比较高了，但是整体的资金面又不支撑他们整体上再拔一个台阶的时候，当整体新发基金变得困难的时候，当整个股民基民的抱怨情绪比较高的时候，对吧，你再不行的话我就要用脚投票了，我就要赎回了等等，这样的时候我觉得基金会发生改变的。也就是还是不能老是想着去抱团，对吧，你还是要细分的认认真的去筛选股票，甚至在行业里面，对吧，有些行业你看股票表现的就好一些，有些就差一些。比如说像煤炭，煤炭有些个股已经是创了新高了，你看一下有色里面也是，有色还没有创新高，但是有些走得很好也走得很差。所以作为基金经理的这个层面来讲，我觉得未来是一个分化的格局。那分化的格局对我们普通投资者有什么样的影响呢？就是他们整个这个群体的这个思路的话，会影响整个股市的一个行情。那我觉得未来就是我们刚刚说的，一定是要选对板块，那选错板块可能的行情又不太好，反倒是大盘因为这段时间的下跌了以后没有那么大的一个风险了。当然周期股有些人说对吧，今天大涨了以后短线可不可以关注啊，我觉得追涨是不划算的，如果后面又调整你依然可以去关注的。不要啊，就真的就是每次我们在刚开始说周期的时候大家不爱关注，然后涨上去了以后大家又开始去追上去，追上去了以后哎，就是那个半山腰松怎么样的之类的，你有的时候对自己来说是不划算的。我不可能每一期都跟你说对吧，我是在几月几号，我每一期都要跟开头说一下我是在几月几号说过看好这个板块的，这样也很烦呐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我是延续着我自己的这样的一个思路来的。同时呢，这里面新能源也稍微说一下，新能源未来估计也是分化，你在这里面也是可以关注的。但是分化的点在哪里呢？如果从去年的下半年开始就明显调整了，一路在阴跌对吧，已经调整到了半年左右的时间，而且它整个在行业内的地位还是不错的，那我觉得新能源是可以关注的。如果仅仅是最近才开始调整呢，你反倒是要注意的。所以这个里面就是一个什么逻辑，还是一个低位加业绩好。那这个低位就是别人调整的时间长了以后，那对机构资金来说它有关注，就是感觉它有魅力的，可以这样去理解。这是第二方面。第三方面说一下炒股心态的问题，对吧，炒股这个事情呢大家都知道，崩溃难受痛苦喜悦兴奋高兴都会有的，但是你经历过几年，起码三五年至少吧，三五年以后你会发现这个事情就归于平静冷静的。我记得之前有一位过去的领导吧说过一句话，我印象还是很深刻，叫年轻人往往容易过于自信，又往往呢过于自卑，真的是这样，就是走两个极端，很难走到一个中间值，走到一个我们所称之为的一个中庸比较合适的一个点的位置。所以其实是这样的一个情况，心态往往也如此。但是没办法，我们这股市呢也确实在 A 股幸福感比较低，所以往往是非常磨人的，它这个行情的走势也是走的比较极端。所以如果我们的心态又比较极端，应对的行情又是这种对吧来来回回的波折的话，那其实这个整个人的节奏就会打得比较乱。所以我觉得心态慢慢的变得平静一点，以不变来应对万变的话，心态会更好一点。包括大家其实可以看到，春节期间我是在春节前录了几期的视频，但我看了一下评论呢，骂声一片，对吧？什么难听的都有。其实呢，我做视频大家已经发现了，我不是那种讨好型的，对吧？我要讨好你做什么样的视频，我是觉得我认为有价值的、有用的，我分享给你。当然，我觉得有价值的也不一定就是对的，对吧？你有可能觉得啥也不是，这个当然是这样的。其实呢，如果行情你非要说做的，大家不怎么骂你，对吧？让大家都觉得其实也可以，对吧？做这讨好型的，这很容易的。我天天告诉你说，这个就是主力，你看嘛，太坏了，就骗我们散户等等之类的。行情，您对吧？这个地方，如果这样的话，可能就要震荡；如果这样的话，可能就要上涨；如果这样，可能就要下跌。我模棱两可一点，完全可以做这些东西。我只能说我们太会了，但是我不选择做这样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本人来说，是在原先我经历过痛苦的环境之中好挣扎过的人。当我挣扎的时候，我希望的是什么？有真正的人，对吧？哪怕那个时候是很难受的，有人跟你能指导，能给予一个正确的方向。
我觉得对吧，过往几年了以后回过头来你会发现很多东西是有用的。所以我还是想说什么呢，就是有些话确实不中听，但是我就是保持我个人的一个观点，我觉得有用的，我觉得对的，还是要分享给大家。至于说对吧，大家觉得这个没有意义或者怎么样的，这个就是个人自己的选择。你觉得这个松哥的视频确实对你没有帮助，你就直接取关了。你觉得有帮助，有什么样的建议，也欢迎大家去提议。好了，今天我就说这么多吧，大家觉得有用的话就点赞转发，多多支持一下，谢谢各位。